你好，马启来了。Hello。马奇来了，快坐，来去趟裤子。你咋突然来我们家了？每次都给麦麦送哈哈。他是给我送的哈哈。你俩一起喝的是吧？你也喝的那是吧？马启这是给他俩一起喝的吗？不是，给妹。我真是看错你了，我。谢谢马启哥，你给我买的娃哈哈。开心吗？肯定是他不开心。他咋的？别看呀，去拆一瓶娃哈哈，你看到？记得拿一个吸管啊。好，知道呢。我也。你干啥？爸爸把这个给冲到这里。热你热闹。不是，马启哥，你先过来，坐到这，不要坐这。OK， 手没打开风扇。不行，你这一天就知道写作业去。我在那里玩游戏。你朝阳家的，你可周四还去玩呀？你天天待到家里面干啥？我暑假作业没完成呢，还有几天就开学了。作业快完成了嘛，作业慢慢写嘛。现在就在家里面一宅，找他玩呀。争点气行不行吗？行。那你别骂我哥呀！一会儿他去找他玩去。那别骂我哥呀！我没骂他。你俩干啥呢？记得啊。爸爸交给你的任务是什么？让我找杨佳怡和周三他们玩。去哪里？去楼下。去他们家。去他们家。买点东西。我没钱。我给你给呀。不好呀。哎，这个好漂亮呀！走吗？咱踢足球，走，我不去。不是打王牌了，要不不去。你俩去玩嘛？玩会儿呗。要不玩会儿咋？快。咋地，小花？送你一个。不要了。小要的话，马上再送你一个。他应该用枪，啊？他应该用枪，不用给这些女生的。那，妹妹，那咱俩下去玩呗，爸带你玩去好吗？走吧，爸爸。走吧，爸爸。不是。你不下去吗？我又想下去了。你又想下去了？你这想法有点。马子，你今天加油啊！来，就没。来，我给你拿着，加油。哥哥加油！交给你了，使劲，儿子。我比呀，你们谁跳得远谁就帅。来，我先跳。我超线了，哎，超线了。出现呀，跑呀！不是我穿拖鞋啊。犯规！犯规，超线了。别倒，你来。你跑呀！走，俺把你不信了。来，你跳。能跳。都不行。来，搁那，快搁那，搁那啊，就这个嘛啊，来。马启真能跳多远？我感觉马启不用说了。姐姐，杨佳怡。嗨嘛，嗨嘛，妹妹，可爱的妹妹。没勒着吧？没事吧？捏个我背呀！哦，对不起呀，妈妈。那走，咱们玩去吧。我当姐姐去玩，你跟男生去，我和妹妹去。你跟男生来玩。哎，你去玩，我跟你玩行吗？咱俩一起玩。跳远哦，咱俩跳远，你说玩啥都是，你去跟他玩去。我想玩复活梯呀。妹妹，你看马启这一个人被爸爸欺负呢，马启就陪咱们复活梯。走，咱们可以走滑梯了。哎，你们3个要走了？啊，好，崔一涵，拜拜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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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咋不让了？我看你们玩啥？
没事，你过去，你回去。哦，那好吧。那你回去啊，拜拜，拜拜。儿子啊，照顾好他们啊，渴了给他们买水喝啊。我看妈妈看，抬头妈妈看。哦呦，脸没是不是摔到吧？摔疼了，摔到脸上了。你好坚强呀，是不是有点疼？有点疼你都没哭哎。对，对不起。哎，跟你没关系，宝宝，不是你的错，不是你的错，是我们不小心跑得太快了，对不对？跟哥哥没有关系。没事，玩了嘛，一玩就是都那样。哦，没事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妹妹，你没事吧？哥哥没关系的。啊，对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走，走，我们去吃饭，走吧啊！坚强，好勇敢呀！走吧，我们。